杨丞琳早前在河南郑州举办演唱会时，因脱口说出河南人爱骗人，引发外界挞伐。尽管事后她赶紧道歉，仍止不住网友的怒火，纷纷扬言抵制她。不过杨丞琳在23日还是照常在北京开唱。演唱会上，杨丞琳唱了多首经典歌曲，现场粉丝尖叫声不断，看来人气并未受到影响。而演唱会结束多日后，杨丞琳近日终于发文写下：“谢谢上周的北京，这个冬天因为有你们而更加温暖。”贴文曝光后，不少粉丝就涌入留言区替她加油打气：“你要继续唱，永远支持你，不要受到影响，你是最棒的。”Bye.